呢個會議裏面就提供了一個很好的橋梁咧，俾唔同地方、唔同業界、唔同嘅執法組織咧，大家坐埋一齊，就睇睇大家去了解一下呢個侵犯知識產權嘅問題啦，同埋解決嘅方法。每一次嚟參加國際刑警呢一個嘅會議咧，都會有一啲好難忘嘅經歷嘅。每一次都會接觸到新的不同的朋友，來自不同的業界，也都是來自不同地方的執法的部門。每一次大家都看得到，就侵犯知識版權或者侵犯那個知識產權這個的問題一直都是日新月異，每一次都有一些新的問題，我們大家發現得到。就我們覺得參與國際刑警他們舉辦的這些活動，就提供了一個很好的平台，就給香港海關就可以跟世界各地不同的執法組織和不同的業界就建立一個很好的溝通的橋梁。對於日後我們繼續打擊這個侵犯知識產權這種罪行，就那個幫助很大。尤其是我們現在看到侵犯知識產權這種罪行已經是一路是叫做跨境化，咁亦都係咧，就嗰、那個嘅犯案手法咧，亦都越見複雜。咁所以咧，就參與國際刑警舉辦呢啲咁樣嘅會議咧，我哋覺得係非常有幫助。